今天我们要给大家介绍一个周末游的好去处——马来西亚国家科学馆 p c i e n c e c i n t Negara）。这个位于吉隆坡的科学馆可是个很棒的选择哦。我们抵达的时候已经是上午十一点三十分了，找了停车位，过了这座桥就到科学馆了。开心的是，这里是不需要给停车费的哦，Free Parking！哇哦，看到了吗？这里的人真的很多。 大家都在排队购买门票。在六月三十日之前，成人门票是 RM 三，儿童票是 RM 二，而老年人可以免费入场。啊啊！嘎哒嘎哒咋的？价格表。以这样的价格进入科学馆，真的超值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这里不允许携带水壶入场。 但你可以将它放在储物柜里。有人在里面呢！哇哦，科学馆内部分为两层，第一层有水族馆、走廊、奇妙公园 （Wonder Park）。它它有那个龙卷风的一，一、哦、块，哎，是是。这个不错，这个不错。 是吗？好香、嗯。是哦，有那种闪电的那种，哦，那种衣、e、服。还短呢。哦啊、贴心的是。 这里每一个项目都有解释背后的科学原理。这个的墙冷冷的嘞。我按哦，我按了把灯关，它、啊、就亮了。然后还是打那个哦，那个地方、哦。不错不错。嗯、哦，座 在哪三区？三区，红色的。哇，我的身体加多水哦，是十个里德。喷水器，对，喷水器。哦。Oh, <Okay. S 2> 去哪里？喂、哎，去哪里？哎 哦哈哈，哇哦！哦，还会整个亮哎！哇哦！这里有的让你体验不同级别的地震强度。 还有解释海啸发生的背后原理。父母们可以带孩子来这里，一起体验科学知识，增长见识。情侣们也可以选择在这里进行约会哦。这里还设置了很多有趣的游戏，让大家更容易明白其中的科学原理呢。啊，那个厉害，哈手。 诶可爱<哇>哇有一张 b a <laughs> 讲了、哦，等播等播哈。 l If t yourself up，我是不知道，试了才知道自己到底有多重。 现场找线索。看来小朋友们很喜欢这里哦这里的内部装潢蛮美的，适合打卡拍照。而且这里还有小孩子们喜欢的游乐园、科学馆，还有定时的科学表演，分别在上午十一点和下午三点进行。 通过有趣的方式向大家普及科学知识。这里是科技区，有 AR 是乒乓球。周末在这里度过，真的是很棒的体验。这里真的是吉隆坡性价比高的好去处，价格便宜，好玩，还能学到各种新知识。 而想要进入恐龙区，就需要额外购买 R M 十五的门票。这里还有大大的头顶鸡，讲述恐龙的故事。欢迎来到。Brachiosaurus，<Wow. S 2> 一种已经灭绝的巨大植食性恐龙。Tyrannosaurus，庞大、强壮的肉食性恐龙。 以其强大的颌部和锋利的牙齿，成为顶级掠食者。p a c y p h o s a u r u s 暴头龙是已灭绝的蜥脚类恐龙。Ankylosaurus，是一种大型草食性恐龙，以其坚固的身体和具有防御性特征的尾巴而闻名。 binosaurus 是最大的陆地恐龙之一它比著名的霸王龙 teranosaurus rex 稍长但体型较为纤细 真的蛮大的，我们逛了四个小时，好棒！科学馆的门口还有个植物园呢，每逢星期三有蝴蝶看。那真想去。逛完了，我们又走回停车场了，又是完美的一天。